大家好，我是陆宇鹏，我是一名歌手，也是一名正在学习和成长中的青年演员。今年的6月份，我毕业了，成为了人们口中真正的社会人。2年前，我曾经是一个青涩懵懂的小男孩，现在我已经可以面对这么多人，当大家的面演讲。虽然我现在依旧很紧张，但是我觉得我已经慢慢地学会了和紧张共处。这2年的时间里，我认识了很多很多的人，发生了很多很多的事情，但让我最开心的，还是认识了一群孩子。他们是一群因为母婴传播而感染了艾滋病病毒的孩子，同时，他们也是一群普通的孩子。他们的年纪从6岁到18岁不等，他们生活和学习都在山西省临汾市的一所专门为他们筹办的艾滋病儿童学校。第一次见到孩子们是在18年的冬天，那一次在北京的王府半岛酒店，我和孩子们一起插花，一起做游戏，一起吃晚饭。也许是孩子们激起了我心中的保护欲，那一整个晚上，我都在为我旁边的一个小女孩夹菜，一直问她：够吃吗？还要不要再吃一点？她给我的回应只是一个淡淡的微笑，然后小声地说了一句：谢谢，我自己可以。后来我问她：你的梦想是什么？她说：我跑步跑得特别快，我希望以后可以当一个短跑运动员，为国争光。第2次见到孩子们是在去年的6一儿童节，那一次我印象特别深刻。为什么呢？因为那一次我又以一个慰问者的心态给孩子们夹菜了。孩子们给我的回应只是短短的一句：不用，我们自己会夹。那一个瞬间我才明白，那群孩子需要的并不是被同情，而是被尊重。吃完饭当天还有一个活动，就是组织所有的孩子一起在一张小小的卡片上写下他们的心愿，并且粘上气球放飞到天空，寓意着放飞梦想。但我们发现有一个小男生一直不肯写下他的心愿，直到最后他才在那张小小的卡片上写下了8个字：不求名利，过完一生。也许很多人看到这8个字，会感受得到这个男孩背后有多么的无奈，多么的无助。但或许这个孩子选择的也只是一种平凡的幸福而已。第3次，也是今年的5月份，我又去找孩子们了。这一次我没有给他们夹菜，我也没有以一个慰问者的心态去看望他们，更没有过分的关心。在离开的前一天，去超市的路上，有一个小朋友忽然伸出他的手碰了碰我的胳膊，我们相视一笑，然后我很自然地拉起了他的手。那一个瞬间，虽然他比我矮好多个脑袋，但是我能感觉到我们是互相平视着彼此，互相依靠的。在我看来啊，这群孩子们的内心有唯一的一个祈求，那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卸下内心压力，内心的那份道德的压力，不要对他们过分的关心。关心他人固然是一种美德，但是过分的关心可能会给他们带成压力。我记得我看过一则新闻啊，上海的一个60多岁的老阿姨，她终生未婚，自己一个人经营着一家奶茶店。从早起熬煮它的配料到骑车送外卖，都是由他自己完成。他做的奶茶味道不错，有很多他的老顾客都去帮衬他。他说：我希望我可以一直卖奶茶到90岁。这个时候啊，质疑的声音就出现了。有人说：你年纪这么大了，你还要卖奶茶，那么辛苦，那么拼命，无非就是博取同情呗，无非就是想让大家帮你捐款呗。还有人同情他说：年纪这么大了还没结婚，要不我帮你物色一个伴侣吧。听到这些啊，这个老人家始终
只是微笑一下，然后说：“我一个人过得挺好的，每天都特别开心。”确实，我们从老人家的脸上看得出来，他的笑容不是装的，他也并没有觉得他自己有多可怜。或许从世俗的角度来说，这个老人确实属于弱势群体，属于少数派，但在我看来，我们不应该让他回归到社会的大潮中，而是在旁边静静地注视就好。他觉得自己过得很好，那我们就相信他是真的过得很好。人们往往习惯了去替他人惋惜，却忘记了其实自得其乐是每个人的权利。小时候我常常听到一则新闻啊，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北大高材生陆步轩毕业之后只能卖猪肉，人们感叹这么一个学霸人生就毁了。我记得当时当地的档案局还曾经向他抛出了橄榄枝，希望这个学霸可以重回人生正轨。他接受了这份帮助，然而他心里卖猪肉这件事情始终有执念，难以释怀。最终，他选择了辞掉工作，回到了最初的起点，卖猪肉。就这样，10多年过去了，他从一个小小的猪肉铺，到后来开展了全国的连锁店，再到现在，创立的品牌已经市值过亿，成为了远近闻名的猪肉大王。如果我们能想到他有今天的成就，人们当时还会去同情他的选择吗？陆步轩也说呀，当年媒体大肆的报道，让他心中产生了一种命运无法掌握在自己手中的那种无力感。他也觉得不知道怎么办，他觉得社会过多的关注、关心把他包围，每个人都在为他指路。还好，最终他坚定了自己的脚步。其实，在我们的生活中，这样的例子不胜枚举。就好比我们在大街上接过传单，看也不看就扔到垃圾桶，我们自以为是在帮对方完成工作，但其实，也许那张传单是对方辛辛苦苦打印出来的，为的只是能让对方好好的看一下这张传单。又好比我们在地铁上给老人家让座，但对方礼貌的回绝了，我们心里会觉得，哎，你这人怎么不理解别人的善意呢？但或许比起坐下来舒服一会儿，他们更看重的是那份自己还年轻、体力依旧充沛的体面。当然啊，我没有鼓动大家去放弃善举，只是想说，在关心他人的同时，我们更应该要了解对方真正需要的是什么，而不是自以为是的帮助。每个人生来都是平等的，没有高高在上，也不会卑微如蝼蚁。比起被同情，人们更需要的是被尊重。比起同情他人，我们更需要的是好好学会倾听。请大家不要将个例当作特例，尊重每一个个体的选择。最后的最后啊，让我们平视彼此，相互依靠吧。我的演讲完毕，谢谢。